叫你不要坐直。这么长干嘛？打开啊，自己开。是不是叫你不要坐直？等一下，这么长干嘛？不要再转，都乱转。好好笑哦！不要再转，都乱转。好好笑哦！好，来，我们再来补充一个，什么叫冷次定律？来，冷次定律这边画起来哈。第一题哈，